这么幼稚！我闺蜜又来啦，不好意思来晚了。你来了，坐下吃饭吧。你去帮她拿到餐具吧。哦，我去一下洗手间吧。你干嘛在我闺蜜面前装绅士啊？没有啊，我很真实啊，我本来就是这样啊。你讲话还故意气泡音。哇塞，这可是我最喜欢的智能手表呢。哦 ，yes way， 这是特意为你准备的。这可是2025年新款 AI 智能手表，它有几百个表盘可以随意切换，还有几十种功能任你使用，不用插卡就能够拨打电话，能收发微信、短信、Q 信息。不带手机呢，它也能够离线支付，还有红外遥控和 NFC 智能开锁呢。哇塞，你这手表功能这么强大，应该很贵吧？不贵的，来我直播间，价格啊非常美丽，喜欢。